Hi guys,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 首先呢，还是要跟大家说一下，就是新年快乐，祝年行大运 ，Happy New Year。好，那今天呢，大家已经看到标题了嘛？没错，我们今天就是来聊聊关于我的工作这件事情。之前我有在频道里面分享过一些我工作上面的日常，可能都是比较轻松的。不过从一些私讯或者从我自己的角度来说，我觉得这个工作算是个很有趣，但是也很神秘的，就是你很难在学校的一个什么招募会会听到这样子的职业到底在做什么。所以今天就是简单聊一下我平常在做什么，然后我觉得需要的特质有哪一些。那另外呢，当然也是要强调一下，这些纯粹是我个人的经验，因为毕竟我做这行也没有很久，我也不代表任何其他有类似工作经验的人，所以就是这边先做一个 disclaimer， 大家冷静。And without further ado, let's get started.首先呢，先跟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那我的职业呢，就是俗称的经纪人。不过这是一个非常笼统的词，我觉得这可能是让大家最快能够了解我在做什么的一个名字。工作的时间呢，到现在大概是一年快要两个月。那我平常合作的对象，可能就是大家平常有在关注的一些 YouTuber， 或是我们叫做创作者。那至于这份工作我是怎么找的呢？没错，我就是在104上面找到的。因为我对这方面本来就有些兴趣，但是我完全没有相关的经验，所以我就是有点像是误打误撞吧，然后Here I am 那刚刚就是一个非常表面的简介，那我们接下来就进入到我平常在做的工作内容。那我平常在做什么呢？我通常会分成四个 categories。首先第一个呢，就是企划面。我们可能就这个创作者觉得他适合什么样子的题材，如果有觉得适合的，那我们就会提出来跟他们讨论说，我们最近看到这个，你有没有兴趣？就可以把它想象成我们也是粉丝，然后你们可能会想要看这个 YouTuber 做什么样子的内容，你们可以在下面留言给他们，是一样的意思。那第二个呢，就是经纪相关的接洽。那这个其实包含什么？公关邀约啊，活动，或是节目录影，或是甚至线上线下的事情，那这些就是会由我们来做第一线的接洽。再来第三个呢，就是我们平常就是要看很多不同的 YouTube 影片，然后各种类型都有，也就是去发掘觉得有潜力的新的创作者。下一个我觉得是目前觉得最大的挑战，就是要去思考说他们未来可以有什么样子不同的尝试，或是比较像是我们跟他们要一起去讨论，然后说你未来想要做什么，然后我们要怎么可以帮到你这样。然后最后呢，就是去关注各个社群平台，例如说你的 FacebookInstagram， 然后 YouTube， 然后 Dcard、PTT， 就是任何你只要是观众会用的东西，可能都要去关注一下，因为毕竟新媒体这个东西变化的非常快，你不是一直在关注就是各式各样的动向的话，其实很容易会跟就是现在的流行脱节，所以这部分也是我们平常要做的事情之一。另外呢，我们也要关注就是创作者每次上片之后他的影片成效啦，或者是观众的反应等等，然后在定期跟他们开会的时候就会讨论说最近有没有什么需要调整的，或者有没有什么我们可以帮忙的地方。是不是觉得很复杂？没关系，先这样 move on。 上述几个其实都是非常大方向的，不过如果要一句话来总括，我给自己的定位就是我成为创作者的伙伴，让他们没有后顾之忧的可以专心在创作这件事情上面。非常的狗血，但是这就是我觉得我们这个工作非常重要的一个角色。那我觉得这份工作其实说难不难，但说简单也绝对不简单。我记得很久以前忘记跟谁讨论过，觉得我们这个角色最需要具备的能力是什么，结论就是其实它跟学历跟你过去的经历都没有非常大直接的关系，因为毕竟它是一个变化太快的东西，它不是一个学校书本上面理论或是一个 project 就可以代表出来的。首先第一个就是你要对这个产业或这个平台非常的有热情，就是你要一直去思考说我们要怎么帮助创作者就是更进一步这样。这件事情呢，可能会花掉你很大的心神，不管你有热情还是没有热情，你都可以做，而且你可能都会做得很好。但是长久来看呢，如果你不是对这东西非常有兴趣的话，那你自己可能会做得比较痛苦，然后你可能就是不会待那么久这样子。再来第二个呢，是你平时就会有在关注 YouTube 或是创作者的圈子。我觉得有几个原因吧，第一个当然就是你本身是喜欢看 YouTube， 所以你可能看的内容是很多元的，你企划的时候或是跟创作者讨论的时候，你就是比较多那种创意的激荡在一起这样。那另外一个好处当然就是你可以知道最近在红什么，或是观众喜欢看什么。再来第三个呢，就是你的沟通能力。就像我刚刚说的，这是一个你每天要面对非常多人的工作，因为你面对的人他不只是一个可能一面
之源的所谓的顾客好了，他可能是一个窗口，他可能是一个品牌，他可能是创作者，他可能是我们自己本身的 team。 当你面对很多不同的窗口，他们有不同立场的时候，你要怎么做中间的那个人，要跟很多人做沟通做干选，要怎么样才可以说服双方说这是一个双赢的状况。我自己觉得蛮难的一件事情啊，因为我本身的沟通能力其实不太好，这点是我一直在努力的目标。对，沟通能力是非常重要的。再来就是执行能力，就像我刚前面也有说过，我们的工作其实面向非常的多，你要面对的人也非常的多，所以你可能同时之间有很多个正在进行的代办事项，所以要怎么从把一个专案从开始到结束的结案都能够控制它的进度，然后你才会知道说我有什么做，什么还没有做。加上我觉得我们平常的工作步调实在是蛮快的，所以要能够追上那个速度，我觉得也是很大的挑战，然后也是需要具备的条件之一。当然最后呢，就是你要真心的喜欢创作者的创作。对，天哪，我都不知道我自己在讲什么了。我自己呢，其实好处我觉得我是可以讲蛮多的啦。第一呢，就是这个工作很活，像我之前在银行，它就是一个金融业嘛，就是相对来说比较死板一点，所以我那时候就觉得我人生真的是好无聊啊。那我现在这份工作呢，虽然不是说我每天就是在创意的发想等等，但是相较来说它的工作内容还是比较活一点的。那第二个就是它很有挑战性，这个行业其实才刚刚起飞吧，就是大概这一两年的事情，很多东西它没有一定的规则，所以大家也不知道说我今天发的这部影片它为什么会很多人看，或者这个演算法到底怎么算，其实我们都没有人可以给一个很明确的答案，甚至连 Google 的人搞不好都给不出来，我也不知道。如果你是喜欢那种比较安稳的生活，那你可能就没有很适合，但是如果你是喜欢这种变化，然后每天都有新的挑战的这种感觉的话，那我觉得这份工作你可能就会觉得很有成就感。再来第三个是，你如果本身对于创作这件事情是有兴趣的话，这个工作会给你很多机会可以接触到很多不一样的创作者，你可以看到他们可能创作的过程，或者是理念，甚至是他们的工作态度，那个都是可能如果我今天就是做纯粹做办公室的话，我没有办法去想象到的。当然也是要讲一下不好的嘛，因为毕竟有好就有坏。最大的就是这个工作其实蛮消耗的，因为你可能时时刻刻都要在关注各式各样的资讯啊、讯息什么的，这种东西可能不是说我今天星期六星期天我就会停下来的，表示说你可能在周末你也没有办法就是完完全全把这个东西丢掉，因为毕竟休闲的时候你还是会去看新闻吧，你还是会看最近发生了什么吧。那可是这个东西因为跟你的工作其实有点某种程度来说重叠性有一点高，心态上面还是没有办法说真的在放假。第二个呢，就是有点连接到刚刚那个工作跟私人的生活比较没有办法分开，所以如果你是很在意这一点，就是我到底跟工作相关的时间有多少，然后我私人的时间有多少这种东西的话，那我觉得你可能会不是很适合这样。其实我一直很庆幸自己有点误打误撞的进入这个工作，因为以前的我从来没有想到说，哇天哪，我有一天会成为经纪人，或是甚至是进到任何跟媒体相关的行业。加上现在在看我影片的人就会知道，其实我另外一个身份呢，就是我自己有在拍影片、做频道等等。这两件事情虽然很累，但是是相辅相成，就是我觉得我能够在这个产业看到更多不一样的面向，然后同时另外对我自己拍片来说，我觉得我有更多想法，也还蛮感谢就是缘分吧，就是让我有这个机会这样讲的好像什么得奖感言。如果你今天对这东西是这样就是超有兴趣的话，我有一个建议，就是呢从现在开始多了解 YouTube， 然后看很多不一样类型的内容，只要你表现出对这个行业有就是极大的热情跟了解，那我觉得你大概就成功了大概三分之一到四分之之类的吧，大概是这样子。以上呢就是今天想跟大家分享我的工作，那当然今天分享的东西 again 就是都是我自己的想法，不要以偏概全，就是我说的就一定是对的。虽然我有点担心我现在讲的有点杂，然后没有很清楚，不过还是希望大家会喜欢今天的影片。如果喜欢的话不要忘记给我一个 thumbs up， 然后呢订阅我的频道。那这个礼拜呢都预计是会有新年的企划影片，所以大家记得锁定，希望大家年后如果要转职的都能够找到适合自己的工作。那我们就下次影片见吧，拜拜，新年快乐，Happy New Year！ 希望今天影片大家会喜欢，然后也希望我剪的时候不要想杀了自己哈。那 ，Hi guys！ 有，好笼统的，天哪，我好像没有。